講起禮物咧，就大家都好高興嘅，係嘛？啊，咁咧就特別咧係將個焦點咧係放喺別人嘅身上面咁樣樣。咁其實咧，神咧俾我哋一份咧好好嘅禮物，而呢份禮物咧，佢嘅包裝咧就喺呢個馬槽嘅裏邊。我讀一段嘅經文啦，好嘛？路加福音第二章咧四節到七節，經文嗰度咁講，佢話咧約瑟也從加利利嘅拿撒勒城咧上遊太去。到了大卫的城，名叫伯利恒，因他本是大卫一族一家的人，要和他所聘之妻玛利亚一同报名上册。那时玛利亚的身孕已经重了，他们在那里的时候，玛利亚的产期到了，就生了头胎的儿子，用布包起来放在马槽里，因为客店里没有地方。我哋咧呢几个礼拜咧，我哋有个 series 就系咧四首嘅圣诞歌。咁我哋咧用几首嘅圣诞歌咧嚟到做呢个主题吓。咁我哋讲过咧嗰个圣善夜啦 ，All Holy Night。咁啊，跟住咧上个礼拜咧，我哋咧就 All Come All Ye Faithful 系嘛。咁啊，今个礼拜咧，我哋咧就用呢一首歌咧叫 Away in a Manger。咁啊，马槽圣婴呢首歌咧嚟到去做一个嘅主题。咁呢首歌咧 Away in a Manger 啦。咁原来咧。是在即係講英文的嚇個地方嚟到講咧，係非常之受歡迎嘅一首嘅聖誕歌嘅。咁咧就佢係 ranking 咧係 number two all time 嚇 number two。咁相傳咧呢首歌咧係馬丁路德所作嘅嚇。咁咧佢咧就即係叫做咧係 Luther's Cradle Song， 即係話咧係啱嗰啲小朋友瞓覺嗰陣時候咧係唱呢一首歌啊咁樣樣嘅。咁咧有陣時候咧，即係呢首歌咧，或者 Away in a Manger 咧嚇，我哋咧就有個錯覺咧，就係覺得即係特別喺聖誕節咯嚇，個錯覺就話即係好温馨啊，好可愛啊，好温暖啊，好平靜啊咁樣樣。咁其實咧，真真正正咧，嗰個馬槽咧，嗰個境況咧，其實啱相反啊嚇，就好凍啦，係嘛，好污糟啦，係嘛，好 smelly 啦嚇，就好臭啦，諸如此類嗰啲嘢係嘛。咁所以我哋今日咧，我哋就思想一下，乜點解咧？啊！呢位神咧，佢會選擇喺呢個馬槽嚟到出生嘅咧嚇？點解唔喺一個比較即係正式啲一啲嘅環境嚟到出生咧？係嘛？啊，其實咧，每一個家長啊，你哋有小朋友嘅時候咧，啊，你哋唔會咧嗰個小朋友話等佢出咗世咧，我哋先至準備啦咁樣樣，唔會係咪？出世之前咧已經準備好曬係嘛 ？B B 床啊，嗰啲衫啊，嗰啲衣服啊，嚇 diapers 啊，諸如此類嗰啲嘢嚇，咁唔會話咧係即係等到最後一刻啊咁樣先至去準備啊咁樣啊，亦都唔會咧係揾一個咧好唔乾淨嘅地方係咪啊？嗰啲床鋪或者嗰啲被鋪係嘛？嗰啲衣服咧，我哋咧都會即係嚇專登整得佢好整潔係嘛？好整齊、好乾淨係嘛？讓個小 B B 咧係好舒服嘅嚟到咧係一個好温馨嚇、好舒服嘅環境嚟到去長大。咁但係有冇咁諗過咧？就係話點解呢位神咧佢會選擇喺呢個馬槽嗰度出生咧？咁今日咧我哋就 look into it 啊，我哋睇下咧點解。主耶穌你會選擇咧喺呢個馬槽裏邊出生，但咧就唔單止咧呢位主咧喺馬槽裏邊出生嚇，呢個主耶穌嚇，佢仲喺呢個馬槽喺呢個 cradle 或者叫 manger 嚇，叫 manger 或者叫 cradle 啦嚇。咁我咧我用咗三個 C 啫嚟到去去連串咧起嚟噶。咁啊第一個咧就係 cradle 嚇呢一個嘅馬槽嚇，從馬槽咧去到邊度咧 ？From the cradle to the cross， 去到個十字架嘅地方。其實咧，頭先我哋喺度咧領嗰個主餐嘅時候咧，我哋咧都係有一個嘅連結嘅，就係話咧，主耶穌佢降生就係為著我哋嘅罪咧嚟到付出呢一個嘅代價，係嘛 ？From the cradle to the cross， 喺十字架上面，主耶穌佢受死啦，感謝神啊！三天之後復活，佢成為咧一個復活嘅主宰。唔單止咁樣，佢咧仲喺度咧係應許我哋，佢話有一日咧佢會再翻嚟。他为我们预备地方，预备好了他有一天会再回来，但他再回来的时候他是以一个王者的身份回来，所以 from the cross to the crown。 所以我们今天就用这三个 C's 来到去连串一起， from the cradle to the cross， from the cross to the crown。 我们就看一看为什么主耶稣在这个马槽那里出生呢，在第
《路加福音》第二章第六节啊，同埋第七节嗰度咧，就讲得好清楚。佢话咧，佢哋喺嗰度嘅时候咧，玛利亚嘅产期到啦，就生了头胎嘅儿子，用布包起来放喺马槽里边，因为咧客店里咧系冇呢一个嘅地方。咁咧就呢个 Away in the Manger 咧，我咧就将嗰个歌词咧即系打咗喺你嘅纸上面嘅。咁我将我读一次俾你听吓。佢第一节咧，佢系咁样写嘅 ：Away in the manger, no crib for his bed. The little Lord Jesus laid down his sweet head. The stars in the sky looked down where he lay. The little Lord Jesus asleep on the hay. 咁我哋咧就一同唱唱呢首歌。好嘛，感受一下咧，究竟嚇嗰個馬槽嚇嗰個景況係點樣樣？我哋請我哋嘅 praise team 啊，我哋一同咧啊，你哋都可以一齊唱啊，唔係淨係我哋 praise team 唱喎。咁啊，呢首歌咧可以話咧係啊脍炙人口嚇，個個都應該聽過啊，或者咧你都可能係會識唱嘅。咁樣識唱嘅時候咧，我哋一同嚟到唱呢首歌，好嘛？係。No cribs for the bed. The little Lord Jesus laid down his sweet head. The stars in the sky looked down where he lay. The little Lord Jesus was sleeping.favorite 之一咯，咁其實呢首歌咧就有幾個版本嘅喎，啊唔係淨係呢個版本咩？其中個版本咧就係Away in a manger, no crib for a bed， 咁啊乜你可以咧係即係 check 嗰啲 YouTube 嘅啦嚇，你就唔需要聽我唱啦。啊，我哋咧思想一個問題就話，點解主耶穌咧佢會揀喺呢個馬槽嗰度出生嘅咧咁樣樣？咧我哋咧有好多時候咧有個錯誤嘅觀念咧，個馬槽好靚啦，係嘛？嗰啲木做啦嚇，咁咧裏邊咧就有啲禾杆草啊，或者咧即係嗰個感覺上面咧好温馨嘅，咁其實咧真正正咧嚇喺耶穌嗰個時代出生個時代咧，嗰個馬槽究竟喺邊咧？原來馬槽咧通常嚟講咧就喺野外嘅地方，咁咧就喺咧一個嘅山洞嗰度嘅。咁呢啲山洞咧係用嚟做咩咧？就係嗰啲牧羊人咧。就係用嚟咧，係喂嗰啲羊嘅地方嚇。乜通常咧就係話咧係避雨咧或者避寒咧咁樣樣嘛。將嗰啲羊咧係點啊？係即係去到嗰個山洞嗰度咧，就去喂佢哋咧嚟到食嘢。咁啊，當然啦，一個動物嚇食嘢嘅地方咧，當然就好污糟啊，係嘛？或者咧就好有味道啊，咁樣樣係嘛？咁又凍啦嚇，咁又黑啦咁樣。如果咧你有機會咧，係揸車落去呢個 LA 啦嚇，咁經過咧大概一半嗰個地方啦 ，Fresno 或者經過咩 Bakersfield 咁樣樣，你哋係咪要聞到一啲味道噶？
是每一次都会，你无论翻落去又好，上翻嚟都好啦，咁到咗嗰度咧，就好自然咧，你就知道，咦，到咗呢个地方啦，咁样。咁咧话，你举目观看嘅时候咧，望你嘅左边或者望你嘅右边咧，你会睇到好多个羊啊，唔系羊，嗰啲牛啊，系嘛？咁你就知道，哇，系嗰啲味道系咁强烈嘅咧，咁样样吓。咁咧就话，若果你揸车去到嗰度瞌眼瞓咧，即刻会醒晒，啊，即系包你醒晒。好啦。呢一度咧，其實嗰種嘅味道咧嚇，俾你咧一啲嘅 foretaste， 即係話其實喺馬槽裏邊咧，個味道都差唔多嚇，好多啊呢啲咁嘅動物啊，係嘛，或者啊嗰啲動物嘅啊嗰啲嘅糞便啊，咁都喺旁邊咁樣樣。點解主耶穌咧佢會揀喺呢個馬槽呢個地方嚟到出生咧？係嘛？普通就連咧嗰個歷史學家嚇，就連咧嗰啲嘅牧羊人啦嚇。都不会住在这些呢是喂羊的那个山洞里面，因为呢是即是太立乱了，太污糟了，更遑论呢就是说呢是一个小 BB 在那里来出生。为什么主耶稣他会选择呢在这个马槽那里呢？样第一个原因呢就是说主耶稣呢他愿意是认同我们，他认同我们。第七节那里呢，在圣经里面这么说，第二章第七节他说呢，就生了投胎的儿子。主耶稣是 100% 是人，亦都是 100% 是神，他愿意的是成为人的样式。我们每一个人都 是罪人，我们有罪的，我们亏缺了这个上帝的荣耀。但是呢，主耶稣他愿意的是认同我们那个的人性，那个的 humanity。他来到的原因就是使我们这个有罪的人性，或者呢在这个这么黑暗的那个的时间里面，是变得是更有希望，是变得那个生命是更有意义。有一个作家呢叫做 Ann Rice， 有个叫作家呢叫 Ann Rice。咁咧，佢咧就喺我哋附近嚇畢業嘅，喺 San Francisco State U 嗰度畢業嘅。咁呢個好出名嘅作家。咁咧佢咧寫咗一系列嘅書。咁咧佢寫咗個 Interview with the Vampire。咁咧或者你聽過啦嚇 ，Interview with the Empire。咁咧就佢賣嗰啲書咧係超過咧係一億本嚇 ，100 million copies。咁寫咗一系列呢啲咧，係關於啲吸血鬼啊、吸血僵尸啊，同僵尸有個約會啊，咁呢啲啦。Interview with the Vampire， 咁啊1994年啦，嗰個 movie 咧都出咗嚟咁樣樣。咁點解佢會寫呢啲嘢咧？咁原來咧係與佢咧嗰個背景咧係有啲關係。咁佢咧好年幼嘅時間咧，佢媽媽已經過身。咁跟住佢結婚，咁啊有個女女，個女女咧叫 Michelle， 但係咧呢個 Michelle 咧喺6岁嗰陣時候咧就因為咧血癌咧。嚟到去過身，咁所以咧，佢睇落去咧，即係嗰個人生裏邊咧，係好黑暗，係好冇呢一個嘅希望啊。所以咧，佢寫呢啲書咧都係好灰嘅，好黑暗啊。所以寫啲吸血鬼啊、vampire 啊咁嘅樣。但係感謝神咧，佢喺1998年咧，佢就成為一個基督徒。咁跟住咧，佢就喺神嘅面前咧立咗一個志向，就話咧。是将他的写作这个才干是献回给神。所以他随后就写了一些书，那个一本书叫做 Christ the Lord， 耶稣基督，就是讲关于耶稣基督的生平。你想想，当他是遇见了这位主耶稣的时候，这位主耶稣是改变了他的生命，从一个是很没有希望或者很黑暗的一个很悲观的一个人生里面是拯救出来，成为一个很有希望的一个作家。那这里就可以看到耶稣的为什么在这个马槽那里出生，他认同我们这个人那个性格，那个 humanity。第二个我想到的就是他很谦卑。为什么他出生在这个马槽里面呢？是表现了他那种谦卑。在第七节那里，是第二章第七节那里这么说，他用布包起来放在马槽的里面。
用布包起嚟咧，放喺呢个马槽嘅里边。佢成为我哋嘅一员，成为我哋其中嘅一个嘅分子。咁样样佢先至可以咧，同我哋咧嚟到去沟通。嗱，圣经里边咧就讲到咧，呢位主耶稣，你佢放下咗天上面嗰种嘅荣华，系嘛，就成为人的样式。咁唔知你有冇咁嘅谂过，成为人的样式，即系当一位咁伟大嘅主宰，佢能够创造整个嘅宇宙嘅时候，啊，咁有能力嘅时候，如果佢变成一个你同我，一个咁普通嘅人嘅时候，嗰个嘅限制对佢嚟讲系会非常之嘅难受，系咪？啊，或者我举个例子，或者中间有很多人咧中意宠物嘅，系咪中意猫啊，中意狗啊咁样样。如果有一日神同你讲就话，我想你咧系有机会咧去到呢个猫群嘅里边咧嚟到去同佢哋咧去沟通。咁咧，我希望你能够变成一只猫。啊，你谂下咧，你变成一只猫之后咧，嗰种嘅限制咧系几咁嘅难受，系嘛？本来你可以。即系两只脚一齐嚟行路，系咪？但系你变成咁跑之后，你要四脚爬爬啦，系咪？本来你可以用手嚟到食饭嘅，系咪？但系你食饭嗰时候就好似只猫噶啦嘛，系嘛？要用条脷出嚟去舐啦，或者舔或者点样啊？哇，好难受系咪？嗱，你谂下咧，主耶稣咧都系一样啊。当佢咧系甘愿降卑，成为人嘅样式，成为一个奴仆嘅样式嘅时候咧，佢谦卑佢自己。你想想他那种的 limitations， 那种的限制非常之令他非常之难受，是吧？但是他愿意这样做，为着的是要拯救我们。第三样东西我能够想到的，在马槽里面，为什么在马槽里面出生呢？他就是愿意的，因为我们的缘故他成为贫穷。因为我们的缘故他成为贫穷。在圣经里面讲就是说，主耶稣基督他自己讲，他说人子连枕头的地方都没有，人子连这个枕头的地方都没有。在马槽其实就跟这个牧羊人，牧羊或者跟羊就很有关系。其实在当时候，牧羊人是最低下的阶层的工作来的。在犹太人的习惯里面，或者他们的社会里面，佢睇嗰啲牧羊人咧，就系等于咧嗰啲嘅替呢个罗马政府啦吓做工嘅嗰啲收税嘅嗰啲嘅税吏一样吓，即系个个人都睇佢唔起。咁仲有咧，做牧羊人咧唔能够喺法庭嗰度咧系做证人嘅，因为你个个都嫌佢哋啊，系嘛，又冇乜知识啦，系嘛，又污糟啦，又 smelly 啦，诸如此类嗰啲嘢。咁所以咧，呢个牧羊人咧系真系最低下的一种的职业。但你想想主耶稣基督，他在他那个侍奉那几年的里面，他有这样提过，他说我是好牧人，是吧？好牧人呢为羊来到去舍命。他愿意的是谦卑，愿意的是因为我们这样的缘故是成为这个的贫穷。其实你想想主耶稣的一生，主耶稣他自己讲狐狸有洞，是吧？飞鸟咧有一个窝，系咪有个巢喺度？但系咧人子连咧枕头嘅地方都没有。或者你再睇下耶稣基督嗰个生平，佢从未咧系成家立室，系咪？冇一个咧系属于佢自己嘅家庭。就连佢喺死前最后嘅一点点嘅财物，就系咧嗰件嘅紫色嘅袍，都被那些兵丁拿下来抽签，连他一点点的这个财物都被拿去。好了，在十字架里面，十字架上面被钉死了，过了身死了，连是坟墓的地方都没有，那是一个朋友他的爱心，就愿意将他自己的坟墓借出来，让耶稣的遗体可以放在里面，连一个坟墓
都是要借回来。这位耶稣为我们成为贫穷。刚才讲了为什么耶稣基督会在这个马槽里面出生，但是我们感谢神，耶稣没有停在那个马槽里面，他继续往前行。 From the cradle to the cross， 马太福音那里这么讲的，他说第一章第21节，他说他要生一个儿子，你要给他起名叫耶稣，因他要将自己的百姓从罪恶里救出来。第二点就是说耶稣基督去这个十字架上面 The cross, the second C。 其实这里讲得很清楚，就是为什么主耶稣会上这个十字架呢？这样你马太福音里讲得很清楚，他是因他要将自己的百姓从罪恶里救出来。其实我们生活在一个是周围都看到很多罪恶满盈的一个地方，而耶稣这位神呢，他看到罪恶的那种的那种的严重性，那种的后果，那种的严重性。因为他知道如果他不来，他不为我们在这个十字架钉死的时候，我们永远都会与神来到去隔绝。你知不知道人呢只有两个的归宿。一个的归宿就是说，若果你是用你的信心接受耶稣的时候，你成为上帝的儿女的时候，你就会永远的与神同在，是不是？这个是个归属其中一个。另一个就是说，若果耶稣基督他没有来的时候，若果是没有这个救恩的时候，我们唯一的归属就是什么？永远的灭亡，永远跟神来到去隔绝。所以耶稣他看到这个那个罪恶那种的严重性，如果他不来，我们这里没有一个人能够有永恒的生命，能够得救，非常之严重。所以主耶稣他愿意的来到我们的地方，谦卑他自己，甚至是去到个地步，他钉在这个十字架上面。在2010年，大概6年前，或者你都听过一个是在 Virginia 住的一个工程师，华裔的，他就来到湾区准备 interview， 在 Google 那里是有个 interview 样。他去了屋伦那里，不知道看牙还是怎样样，就给两个那些歹徒枪杀。为什么枪杀他呢？原来就是为了$17，因为他这两个歹徒想抢钱，而这个华裔的工程师他身上只有$17 cash， 他觉得为什么你带这么少钱出来，就当场就打死了他。他大概是40多岁，很年轻，他遗下了一个妻子，还有3个仔。当我听到这个消息的时候，我心非常之愤怒，非常之痛。为什么一些的人他会为了$17来到去打死另一个人，毁灭了一个人的一生，毁灭了他能够做丈夫的这个机会，他毁灭了这个做爸爸的，他以后他没有机会看到自己的儿子是长大成人，或者结婚，或者成家立室。你有没有想过这个罪那个严重性，那个后果？所以为什么主耶稣不来不得呢？就是这样的原因。他扯死在十字架上面，为着的是要成就这个救恩。而这个十字架也都是神对我们那个一个爱的表现。圣经里面这么讲，约翰福音第19章
第十八节，佢话咧，佢哋就喺嗰度咧钉佢喺十字架上面，还有两个人和他一同钉着，一边一个，耶稣就喺中间。有一首歌咧，我好中意。既然咧而家讲到个 cross 啦，系咪 ？From the cradle to the cross， 讲到十字架，有一首歌咧叫做咧《宝贵十架》，亦都系我其中咧一首非常之喜欢嘅一首歌。嗱，让我哋咧一同嚟到唱呢一首歌，一同咧再谂一谂，点解主耶稣会甘愿嘅喺呢个十字架上面舍去佢自己嘅生命，为着你，为着我嘅缘故，使到我哋有咁嘅机会，因为信佢嘅原因，我哋能够得着呢个永恒嘅生命。我哋一同咧嚟到唱呢一首歌《宝贵十架》。唱咧，我哋可以一齐唱。主耶稣，我感谢你，你的身体为我而死，带我出黑暗，进入光明国度。使我再次能看见主耶稣，我感谢你，你的宝血为我而流，宝贵是加上一次恩典永留，是我完全自由，宝贵是加的恩，是我生命。主耶稣，我夫妇敬拜你，宝贵是加的恩，是你所立的愿，你的爱永远不。主耶稣，我感谢你，你的身体为我而生，带我出黑暗，进入光明国度，使我再次能看见主耶稣。我感谢你，你的宝血为我而流，宝贵是加上一次恩典永留，是我完全的自由，宝贵是加的恩，是我生命。主耶稣，我夫妇敬拜你，宝贵是加的救恩，是你所立的约，你的爱永远不会改变，宝贵是加的恩，是我生命。主耶稣，我夫妇敬拜你，宝贵是加的救恩，是你所立的约，你的爱永远不会改变，宝贵是加的救恩，是你所立的约，你的爱永远不会改变。刚才讲到这十字架是神
嗰个爱嗰个嘅彰显。我哋感谢神，耶稣基督咧喺呢个十字架上面咧，佢冇停喺嗰度。虽然咧佢被钉死，但系咧三天之后佢复活，跟住升天。喺佢升天之前，佢再一次嘅鼓励呢一班嘅门徒，呢一班嘅使徒。当佢升天嗰阵时候，嗰啲门徒咧定睛嚟到去观看，哇！究竟系咩事情？主耶稣咧系升天啊，唔见咗。有啲天使咧就同呢一班嘅门徒喺度讲，佢话你哋定睛看啲咩嘢咯？佢点样样去，佢亦都点样样嘅翻嚟。佢再一次要翻嚟。主耶稣亦都系再次嘅，系喺佢钉十字架之前，喺鼓励嗰班嘅门徒。佢话咧，我要去为你哋咧系要预备一个地方。我如果去预备呢个地方嘅时候，我就会再一次咧系翻嚟咧接你同一齐。你有冇咁嘅谂过？神咧用咗只不过六日嘅时间咧嚟创造整个宇宙，系嘛？啊，整个嘅世界可整个嘅宇宙。但系你谂主耶稣咧翻咗去啦，啊，升天啊，坐喺父神嘅右边，差唔多两千多年啦，嗬。哇，佢用咗咁多嘅时间去准备呢一个嘅天家俾我哋。哇，你谂下系几咁嘅辉煌，系嘛？几咁嘅精致。我哋感谢神，但咧佢呢一次佢翻嚟咧，佢系点样样？佢系用一个王者嘅身份嚟到翻嚟。佢呢一次嘅翻嚟，唔系话咧喺个世上面咧用一个好无助嘅一个 B B 嗰个样式吓，或者咧系一个咧喺十字架上面一个钉死喺十字架上面一个嘅样式。佢再次翻嚟咧，佢系要做王，佢要管治呢个大地。我们看看圣经里面怎么说，马太福音第27章28到29节，这里就是讲到主耶稣那个荆棘那个冠冕，他说他们就给他脱了衣服，穿上一件是朱红色的那个袍子，用这个荆棘是编做这个冠冕戴在他的头上，一根的位置是放在他的右手里面，跪在他的前面戏弄他，说恭喜犹太人的王啊，这样他戴了这个荆棘的冠冕。这个 Away in the Manger， 他最后那一节他讲了什么？他说 Be near me, Lord Jesus, I ask thee to stay. Close by me forever and love me, I pray. Bless all dear children in thy tender care and take us to heaven to live with thee there. 有一天主耶稣要回来，他要做王，他要做万王之王，万主之主。我们看看约翰他怎么说，耶稣基督回来的时候那个的情况究竟是怎样。启示录第十九章十一节和十二节和十六节，约翰这么说，他说我观看，看见天开了，有一匹的白马骑在马上的，称为诚信真实，他审判争战，都按着这个公义。他的眼睛如火焰，他的头上戴着许多的冠冕，他的衣服和大腿上面有名写着说万王之王，万主之主。如果我们这个世界是需要教育的时候，神会差派一个教育家来到我们的中间。如果这个世界是需要军队的时候，上帝就会差派一个将军。如果这个世界需要钱的时候，神呢可能会派一个这个的银行家在这里，但是这个世界是需要一个救主，所以他 send 给我们这位的主耶稣降生在这个马槽的里面。选择是我们，我们愿不愿意呢是接纳他为我们生命的救主，我们愿不愿意的将我们的生命是让他来到去主宰，我们愿不愿意呢是尊他为我们生命的王。我们低头祷告，主，我们再一次感谢你，感谢你甘愿降卑的降生在这个马槽里面，为着的是要认同我们这个 humanity， 为着的给我们一个谦卑的榜样，为着的是因为
你贫穷的缘故，我们可以在神的面前，我们变得富足。将我们多谢你，求你在这段时间里面，特别在这个圣诞节那里，我们再一次思考主耶稣基督你降生的意义和目的，让我们愿意的，我们将我们的生命交给你，你成为我们的救主，你成为我们生命的主宰，你成为我们的王。这样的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字以求， Amen。